他岂能不明白，无论是杜灵飞还是白浩，他们如今的状况，这一切的背后都有守灵人的推动。不管守灵人是为了什么，白小纯也都绝不能原谅。这种带着恨意的目光，也从来没有在白小纯的身上出现过丝毫。他那始终乐天、始终快乐，甚至近乎单纯的赤子之心，似乎随着这恨意的目光的诞生，全部封尘在了记忆里，埋葬在了天地间。惨笑一声，白小纯闭上了眼。守灵人苦涩，他看到了白小纯目中的恨，也感受到了白小纯的生机在这悲伤中如同没有盛开的花朵，急速的枯萎盘膝坐在残塔上，亲眼看到了这一切的他，沉默中轻叹。若有可能，他也不愿白浩陨落，可就算是他，也都无法救下在那22色火中燃烧了一切的白浩之魂。他只能最后暗中帮了一下，能否有那一丝生机，他不确定，也没有去说出口。白小纯守灵人轻声低语，声音沧桑，在这下3成的废墟中回荡开来。老夫虽定制了计策，可在这中间发生的过程，不是每一个细节都可以掌控，一切的一切都是为了不死长生宫，不死如阳。长生如鹰守灵人苍老的声音传入白小纯的耳中，可却无法唤醒沉浸在悲伤中的意识。枯萎依旧，似乎守灵人的这些话语也并非是对白小纯去说，仿佛他是在与自己对话，想要用这些话语来坚定自己的想法，来坚定自己的使命与信念。这2卷葵黄之法传承悠久，乃是永恒于浩劫中凝聚而出，代表了希望。守灵人轻声低语，声音越发沧桑，仿佛从岁月中传来。可惜单独修炼任何一卷都困难重重，葵黄血脉之人有血脉加持，能成者都罕见，更不用说这世间血脉稀薄之人了。而就算是修至大成，也因无法阴阳归一，终究难以突破，走到大成时已是尽头。想要不死卷后再修成长生卷，其难度之大，更是无法想象。古往今来，无人能做到，即便是明明知道修炼之法需要死一次才可。因为不死的相反是死亡，而长生的相反虽是短命，可实际上也是死亡。不死长生之间连接他们的就是死亡啊，只不过这种死不是真正的陨落，而是如血祖一般，昨日之息换今日之醒。守灵人喃喃，这些话语原本他是不会说出口的，可如今他已顾不得太多。随着白浩的死亡，随着明皇的陨落，守灵人明白这片世界已经走到了尽头。从此之后，世间再无轮回，所有死亡的魂都将游荡在天地间。而如今的冥河，怕是也都随着白浩的死去已经干枯，其内的魂恐怕已经蜂拥而出，扩散了整个世界。只有经历了死亡，如同是有了桥梁，才可以让不死卷大成之人能有资格修炼长生卷，可也仅仅是资格而已。想要让长生卷大成，需要耗费的时间太久太久。守灵人的叹息在这废墟中扩散，他没有这个时间了，也无法去判断在这过程中是否会出现意外，从而导致一切的希望破灭，导致自己使命的终结。哪怕这才是他在白小纯没有出现前，在当年血族陨落时，他与血族商议的真正计划。可如今，随着白小纯的出现，随着白小纯在不死卷上的资质，守灵人对自己当初的计划进行了修正。他放弃了血族，将希望压在了白小纯的身上，而后续的一切也因此有了改动。可还是有一个更重要的因素，使得守灵人这里对于自己修改的计划有着超出原计划的信心。通天道人不去考虑他是邪念而生，他的天资之强，是老夫这一生仅见不死长生功，竟被他另辟蹊径，创造出了不死长生丹。守灵人闭上了眼，声音依旧苍老的回荡四方。他想要让白小纯取代血祖，成为自己完成使命的希望。他想要让白小纯修炼长生卷，不是按部就班的修行，而是速成。结合通天道人创造的那在守灵人看来也都惊艳绝伦的不死长生丹之法，守灵人需要白小纯的体内有长生卷与其身体完全融合的一丝气息。这气息将是种子，可以让守灵人去在通天道人的办法下，用自己这些年在那基础上创造的另外之法催发种子，使其速成。所以我利用了通天道人想要离开这片世界的急切之心，打断了他所有一次次的计划与布置，摆出一副要将其置于死地的模样。在我的逼迫下，在他自身的疯狂下，他果然选择了虎毒四子。而老夫也借助这个机会，反过来利用了天尊与杜灵飞去完成白小纯你体内在那融合中产生的一丝长生卷的气息。守灵人抬起头，重又睁开眼看着白小纯，虚弱开口：第1015集永恒之龟，你们的融合因已到了一定的程度，哪怕如今的你体内生机已所剩无几，但一样有了长生卷的气息。守灵人的双目浑浊内有一抹金芒闪过，似能看透白小纯的身躯，看到在他体内干枯的血肉里存在的那一丝长生卷的气息。这就是种子，而老夫要做的就是让这个种子发芽成长至参天。守灵人说到这里，缓缓地站起身，他双眼内的浑浊此刻消失不见，他的身上在这一刹那爆发出了惊天动地的气势。老夫所做的一切对得起天地，对得起这片世界众生，对得起老夫的本尊一代葵皇。
更是对得起永恒，只是唯独对不起你白小纯，所以就让我来送你一场，让你从此之后直上青云的通天造化。一切的一切，等你离开了这片世界，你会有答案。守灵人笑了，那笑声中带着期待，更带着惊人的执着。他的气息越来越强，他的体内在这一刹那爆发出了无法想象的浓郁生机，似乎这是他的回光返照，要将体内的一切在这一瞬全部燃烧，全部爆发出来。随着守灵人气息的崛起，这下3城的废墟也都起了风暴，轰鸣中四周的一切建筑全部崩溃，八方大地直接化作虚无，甚至这下3城的世界也都在这一刻出现了碎裂的征兆。不仅仅是这下3城，甚至就连这件葵皇朝的至宝也都在这一刻无比震动。老夫之力已不够支撑，可这本尊留下的至宝，我虽无法撼动，但抽出其无尽岁月凝聚的法力，还是可以做到的。守灵人开口时，右手抬起，一指此刻生命冰封中的白小纯。在白小纯的生机即将彻底消散的刹那，随着守灵人这一指，天地轰鸣，葵皇城强烈震动下，白小纯的身体也都猛地一颤。哪怕他的心已死，可在这一瞬也都猛地跳动起来。随着跳动，他的储物袋自行开启，当年白小纯从鬼母的战舟上拿走的那副似要融合在一起的骸骨蓦然出现，金色的骸骨与水晶骸骨的飞出，立刻让这四周的虚无也都闪耀出了金光与水晶之芒。在出现的刹那，守灵人呼吸一促，看着白小纯的储物袋，蓦然低吼：这一代的永恒之龟，作为永恒之母的半生灵，还不出现？守灵人的声音超越天雷，直接炸开，轰鸣着天地的刹那，白小纯的储物袋内，小乌龟极不情愿地从里面飞了出来。该死的，你这个老家伙，本大爷之前就觉得不对劲，所以这段时间始终躲着，陷入沉睡，可没想到还是被你认出了。小乌龟苦恼地向着守灵人低吼一声，侧头看向白小纯时，目中露出愧疚。没有在意小乌龟说些什么，守灵人右手倏地抬起，隔空一抓，小乌龟惨叫一声，正要闪躲，守灵人目光一闪，怒喝一声：唇亡齿寒，永恒之龟，别告诉我你还没有觉醒，还不过来！小乌龟身体一颤，目中露出挣扎，可很快的他就长叹一声：自认了命，不用守灵人去抓。他扯着嗓子低吼：行了行了，你要什么？你的血！守灵人目光凌厉无比，小乌龟狠狠咬牙，其头颅竟猛地伸出老长，回过头冲着自己的脖子就咔嚓一声狠狠地咬了下去，一口咬碎，他的头颅飞起的同时，有大量的鲜血直接就顺着其伤口喷洒出来。这些鲜血随着散出，他的身体也都暗淡无比，直至撕咬到了极限后，小乌龟的头颅瞬间靠近，与脖子连在了一起后，眨眼间就没有了丝毫伤口。老家伙，你要的我都给你了。小乌龟虚弱中化作一道白光，不再去理会守灵人，而是回到了白小纯的储物袋，可很快就又露出头。我说老家伙，以我对白小子的了解，他从不恨人，可一旦恨起一个人来，可是永生永世不会消散。守灵人冷冷地看了小乌龟一眼，收回目光时，右手一挥，顿时小乌龟的鲜血凝聚在一起后，化作了一个巨大的血球，直奔那2副骸骨而去，刹那间就融入进去，使得这2副骸骨顷刻间金光与水晶光芒强烈无比，超出以往的散发出来，浓郁的不死卷与长生卷的气息不断爆发。这2副骸骨来历并非寻常，当年鬼母降临这片世界，被困在了生命禁区时，守灵人曾与其有过约定，他会在未来的某一天帮助鬼母，让其离开这片世界。在这约定下，鬼母也同意了守灵人将这2副骸骨放在了鬼州的第2层中，任由这2具骸骨吸收来自鬼州内的天外气息。在这天外气息的滋养下，使得这2具骸骨越发的气息强悍，如同被精炼一般。同时，按照与守灵人的约定，鬼母也多次亲自出手，凭着其曾是天尊境界的修为，将这2副骸骨在这不断的炼制下，越发的融会贯通，浑然一体。渐渐的，在这多少年的凝练下，这2副骸骨虽看起来没什么太大的变化，可实际上在那融合中，已然快要成为了一枚绝世大药。而守灵人之所以如此，他的灵感正是来自于天尊的计划，只不过相比天尊，守灵人在这不死长生丹上更有改进。同时，对于骸骨的选择也有超出天尊的优势。这2副骸骨是他凭着记忆，在天尊也都不知晓的情况下，从历代魁皇的骸骨中找出的同源之骨。只不过在长生骨上，虽看起来那长生之意浓郁，可实际上却不完美，所以守灵人需要借助鬼州的天外之力以及鬼母的自身修为，在其配合下一同炼制。此刻他深吸口气，在将小乌龟的鲜血融入这2具骸骨后，守灵人双手掐诀，目中闪耀奇异光芒，向着2副骸骨狠狠一按。融！随着他一声低吼，小乌龟的鲜血蓦然的燃烧起来，彻底融入这2副骸骨内，不断的淬炼其内的杂质后，这2副骸骨也肉眼可见的融化成为飞灰，而留下的则是不死长生宫的磅礴生机之力。
这股生机化作金色与水金色的烟丝，在那鲜血内不断的交融在一起，好似炼丹一般。随着鲜血在燃烧中越来越少，金色与水金色的烟丝也彻底的缠绕在了一起。慢慢的，在那鲜血完全消散后，形成了一枚好似虚幻的、没有实质的丹药。这丹药乍一看是金色，可仔细一看，却是水晶一般晶莹剔透。在出现的瞬间，其内散出的气息，既像不死，又如长生。此丹正是天尊渴望的不死长生丹。只不过在天尊的手中始终没有成功，而在守灵人的种种算计与准备下，在天尊之前成功的炼制出来。望着丹药，守灵人笑了，他的笑声带着沙哑，带着沧桑，更有对这片世界的离别之意。右手猛地一挥，将这枚绝世大丹直接卷向白小纯。容不得白小纯拒绝，这绝世大丹刹那就碰触到了白小纯的眉心，瞬间融入其体内，直接就化作了滔天的轰鸣，在白小纯的脑海里直接炸开。他的身体狂震，一股无法想象的来自不死长生宫同源的生机在他的体内轰然而起。这生机狂猛，直接就崩溃了白小纯之前的所有冰封，使得他的双眼猛地睁开，呼呼喘息中，凌厉地看向守灵人。为什么？白小纯一字一字地开口问道。白小纯，你可以恨老夫，但当你离开这片世界后，你会知晓为什么在老夫的心中，使命大于一切。守灵人缓缓开口，走到了白小纯的面前，右手抬起，一把按在了白小纯的天灵上。体内修为全面爆发，残存的生机，所有的潜力都在这一刹那倾覆而出。随着整个葵黄城的震动，他赫然是舍弃自身，将自己的一切都灌顶给白小纯，去帮白小纯恢复的同时，更是用全部生命的力量去催发长生种的疯狂生长。第1016集，从来没有世界之门。隆隆声在白小纯的脑海里、身体内不断的爆发出来，他的神色动容，他清楚的感受到自己的身体在这一刹那，好似被注入了无穷的生机。这生机与不死长生宫同源，使得在融入中没有半点阻碍，仿佛本就属于他的修为一般。刹那间，就让白小纯那干枯中近乎灭绝的身体，直接就恢复了一小半。在这恢复下，他的肉身之力也随之爆发，从仅仅凝气，直接突破到了堪比筑基，随后再次爆发，肉身结丹。在这过程中，不死皮、不死金刚、不死金也都全部恢复，甚至白小纯有种强烈的感觉，此刻的不死卷与他之前所拥有的不大一样，似乎更为强悍，生机更旺盛的同时，气血也足以惊天动地。而那种与自己的身体的融会贯通、浑然一体的感觉，如果没有之前的比较，很难发现。可正是有了之前那么多年的修炼与体会，此刻在这一刹那，不死卷在体内的融合程度，才让白小纯这里大吃一惊。如同说，曾经的白小纯在不死皮大成后，他的战力是10成，那么如今重新恢复后的战力则是15成。这种加持的恐怖，让本就超出铜镜的白小纯将会更为逆天。而这一切都是因那2具骸骨飞灰下凝聚出的不死长生宫的绝世大丹。似乎这绝世大丹不仅仅能让白小纯肉身生机恢复，更是存在了某种特殊的修补，使得白小纯的肉身之力与葵黄正统的血脉后人不再有不同，甚至更为超越。咔咔声中，白小纯的不死金大成，不死骨的境界随之攀升而起，在那不断的爆发下，不死骨直接大圆满，而他的身体此刻也都肉眼可见的恢复，头发已经重新长出，原本干枯的皮包骨的身躯也都有血肉在急速的蔓延，甚至其皮肤上曾经的干裂，此刻也都飞速的愈合，而重新出现的肌肤散发出金色的光芒，足以让所有人看到后，心神都会因着神圣的金光而震撼。也正是在这时，不死骨的大圆满后，不死血的境界重新归来。白小纯体内传出咔咔之声，他所有的血液都在这一瞬飞速的转化成为不死血，而随着不死血的蔓延，白小纯的肉身已经彻底恢复，一滔天的气血在他体内轰然而起。这气血之强，使得这下3成的世界也都被染成了血色，而在那血色里却透着金芒。强悍的气息在白小纯身上持续的爆发，直至10多个呼吸后，当他体内的血液全部都成为了不死血后，白小纯身体狂震，一股超越了曾经太多的肉身之力从其身上直接崛起。轰轰轰！半神初期，半神中期，半神后期，半神大圆满。随着爆发，白小纯全身传出无尽砰砰之声，他的战力也一路狂飙，难以想象的攀升。那种强悍的感觉，似全身每一寸血肉内都蕴含了风暴般力量的感受，让白小纯为之震撼。他不知是不是错觉，此刻随着肉身之力的恢复，对比曾经的自己，哪怕如今没有修为，只是肉身，可依旧还是远远超越。毕竟曾经的他，不死卷大圆满后，虽是肉身半神，可也只是相当于半神初期而已。但眼下则完全不同，不说是天地之别，也相差无几。他更是感受到了一股来自这片世界的压制，只是这压制并不惊人，反倒是不断的迁就自己，
甚至他有种强烈的感觉，似乎自己的身体可以随着自己的意志不断的膨胀，直至膨胀到如同当初血祖那样的磅礴之身。这才是真正的不死卷，这才是葵黄血脉的后人修炼下才能达到的顶天立地。而白小纯甚至觉得，此刻的自己似乎与同样不死卷大圆满的邪祖相比较的话，还要更强。若是换了其他时候，白小纯必定狂喜。可现在，他的身体虽震动，可他的心始终冰冷。白浩的死亡是他这一辈子都抹不去的痛苦。没有结束。就在白小纯气势爆发时，守灵人的声音淡淡开口：“不死卷之后，便是长生卷。”在守灵人话语传出的刹那，白小纯全身再次狂震起来。他融入体内的那枚绝世大丹，此刻也只是融化了80%而已，还有2成不属于不死卷的气息，在这一瞬，在他体内猛地爆发。这气息正是长生之力。随着扩散，赫然从他的身体内出现了一丝让白小纯觉得熟悉，更是心中刺痛的丝线。那丝线内蕴含的长生之力格外清晰。小肚肚白小纯苦涩中，绝世大丹残存的长生的生机直接就涌入到了那道丝线内，使得这条长生丝线瞬间生长，不断的壮大起来。隆隆中，仅仅是几个呼吸，白小纯原本没有任何修为的身体，随着长生之力的蔓延，游走经脉之中，赫然使得他的修为恢复到了筑基的程度。只是这种筑基超越了他曾经的天道，这是长生筑基。在长生筑基的刹那，白小纯感受到了与当初肉身5大桎梏一样的存在，那是人体5大封印。轰鸣中，第1道封印瞬间崩溃，随后绝世大丹内的2成之力仍旧在爆发，推动白小纯的长生筑基向着长生丹直接转化。白小纯，你且听好。守灵人的大手按在白小纯的头顶，他的修为，他的生机，他的一切，借助这葵黄城法宝之力，此刻全部涌入白小纯体内，要作为在绝世大丹药力消失后继续推动长生卷的力量。他的声音带着执着，如同最后的遗言，回荡四周，传入白小纯耳中。我知道你有太多疑问，也知道你恨我，同样的，我也知道你也在质疑为何我不打开门让天尊出去。可这个世界实际上根本就没有什么世界大门，所谓的世界大门只不过是我当年向着天尊撒下的弥天大谎。守灵人的声音好似天雷，直接就在白小纯的耳边轰隆隆的炸开。什么？白小纯猛地抬头，此刻体内修为的爆发也都比不过他心神的无边震荡。如果真有世界之门，老夫早就将其打开，让天尊出去，根本就不必费尽心神去算计这一切。正是因为没有什么世界之门，我才不得不如此。而作为这片世界内诞生的生灵，离开这片世界的办法不是没有，甚至有2个办法都可以离开这里。第一个办法就是有葵黄血脉之人修炼不死长生功到了大成的境界，也就是天尊，那么就在他成为天尊的一刻，世界之网会承受不住，全部崩溃开来。一同崩溃的还有我们脚下的这片世界内的一切山河天地。而那个时候成为天尊的那一代葵黄，一统整个世界，将会在世界崩溃前将这片世界内的所有生灵，所有子民都成功的带出去。在外面的大世界中，葵黄朝依旧能延续下去。守灵人的语速很快，在不断的传入白小纯耳中时，白小纯的心神仍旧震荡不休。守灵人的话语为他解开了一个藏在心中极深的谜团。也正是在这个时候，白小纯的修为直接就突破了长生筑基，在他的体内出现了长生丹。这长生丹凝聚后立刻膨胀起来，使得白小纯的长生卷面临的第2道封印也随之碎裂。也正是在这个时候，绝世大丹的药力似已不足，难以支撑长生丹碎裂，诞生长生鹰。而守灵人的修为在这一刻直接爆发，推动白小纯的长生力再一次攀升。第1017集，我还是恨你。如同不死卷是这整个天地内所有的炼体之法里无与伦比的功法一样，长生卷同样是这片世界中超越了所有神通的修炼之法。即便是自信如天尊，在长生卷面前也都沉默。从寒门老祖以及杜灵飞身上也能看出这长生卷的惊人之处。虽然白小纯没有与杜灵飞战过，可对方的气息之强，他多次亲身感受。如今在自己的体内也出现了长生卷的气息后，白小纯的呼吸不由得急促起来。一方面是守灵人的话语太过惊人，另一方面是白小纯感受到了，随着体内长生力的出现，这片世界内的天地灵力竟在其面前好似低了一等。但还不仅仅是这样，不但低了一等，白小纯更是骇然地察觉到，这片世界在长生力的面前，如同子民遇到了帝王。只要白小纯一个念头，世界内的所有存在，他们的修为都可瞬间就融入自己体内。虽不会增加自己的修为，可这种手段却是制衡已经碾压的惊人之法。而显然，无论是杜灵飞还是曾经的寒门老祖，他们修炼的长生卷没有这样的神通之力，这是在不死卷大成后修炼长生卷之人所特有的神通道法。
毕竟按照守灵人的说法，在白小纯之前，应该会出现的修炼了此法之人，将是某一代的魁皇。至于第二个办法，在白小纯这里兀自震撼中，守灵人的声音带着明显的虚弱、沙哑的回荡，那就是天尊战力。哪怕不是真正的天尊，可若能爆发出与天尊一样的惊天之力，那么也可以轰开这片世界，让世界在那一瞬间崩溃的四分五裂，从而走出这里。在白小纯的心神持续不断强烈的震动中，他的修为再一次的突破，踏入到了长生音的境界中。第三道封印比之前2道更为坚韧，可依旧在白小纯此刻如风暴般的修为攀升下，摧枯拉朽，直接轰开。随着轰开，他的修为运转更快，似乎身体通透无比，一个念头就可让八方风云色变。守灵人的身体颤抖，他的气息急速的枯萎，他的呼吸粗重，他的目中越发的浑浊起来。可他依旧还是将自己的一切顺着手掌全部涌入白小纯的体内，去支撑白小纯的修为再一次的爆发，继续攀升。轰鸣中，白小纯的修为从长生音飞进，向着长生天不断的攀升逼近。无论是哪一个办法，都会让世界就此崩溃。这里的所有人，所有生命都会在世界崩溃的一瞬间，统统被轰向外面的大世界中。守灵人虚弱中，依旧咬牙开口，似在解释，也在为自己所做的一切，于这生命的归虚过程中去申辩一下。只有这2个办法，白小纯，你说我岂能以葬送整个世界为代价，去让天尊离开？至于鬼母，因有世界坐标，待些修为低弱之人，则另当别论。待天尊走的话，离不开世界之网，而我的使命还没有完成，没有出现一位不死长生卷的天尊，哪怕只是准天尊的情况下，一旦世界崩溃，老夫岂能甘心？在守灵人话语近乎咆哮的回荡时，他的身体也都开始了消散，他的气息骤减，可他还是咬着牙，自己的修为乃至生机虽已枯竭，可他还可以用自己作为桥梁，连接魁皇朝的至宝，使得其内的法力虽不精纯，但通过自己身体的转化，使之成为可以被白小纯吸收的长生力。瞬间，白小纯的修为再次突破，踏入到了长生天的境界。长生天也就是天人，这种境界超出了白小纯的天道，凌驾于一切之上。与此同时，长生卷的第4道封印也在这一刹那直接爆开。突破后，白小纯体内的长生力没有收回，依旧不断的攀升。而这一次冲击的目标将是长生神。长生神，长生神守灵人笑了，他的笑声哪怕微弱，他的身体尽管都已经模糊了，甚至那种枯萎的感觉已经到了极致，可他的笑声依旧带着开心，带着满足，带着没有遗憾的感慨与解脱。白小纯，就让老夫用生命最后的一口气来帮你踏入长生神。老夫只是遗憾，这片世界的养分已经无法支撑你凭着不死长生功踏入真正的天尊境，可成为准天尊，还是足矣。守灵人大笑中，左手抬起，掐诀一指虚无。魁皇宝！轰鸣中，整个魁皇城都颤抖起来。大天师也好，魁皇也罢，还有4大天王以及天宫天侯们纷纷骇然。与此同时，魁皇城内的所有天侯塔、天宫塔在这一刹那齐齐熄灭。紧接着，一股惊人之力瞬间就在下3城内爆发开来，轰入守灵人体内后，在他那残破模糊的身躯的转化下，涌入白小纯体内。白小纯脑海有如天雷炸开，他越来越急促的呼吸更显粗重，身体颤抖中，随着如此惊人之力的涌入，他的长生力磅礴无比，轰鸣中直接冲击修为境界，眨眼的功夫，他就从天人初期到了天人大圆满。随后，所有的长生力全部凝聚在一起，发起了最后的冲击。轰轰轰！白小纯只觉得世界都在旋转，天地仿佛都要崩溃，心神内的天雷之音滚滚不断，直至一声好似开天辟地的巨响后，他的全身猛地一震，修为突破。长生神，长生卷，最后一层。在突破的刹那，长生卷的最后一道封印也在这一瞬摧枯拉朽般的骤然崩溃。随着溃散，白小纯身体强烈震动，那种通透的感觉已经到了极致，似乎体内百脉通畅，百窍归一。只是守灵人已到了归虚之时，他的右手此刻渐渐消散，成为了飞灰。而这魁皇朝至宝的法力，也终究在转化成长生力时有所不及。白小纯的长生卷，只是到了半神初期，就再无法攀升，可却没有平静，而是卷着此刻白小纯半神下的全部修为，在他的体内与不死卷的肉身开始了最后的融合。这融合是不死长生功的归一。如果是换了修炼而来，那么就不需如今的融合。可白小纯的长生卷是灌顶速成而来，如此这融合就极为重要。体内震动，如同天地碰撞。白小纯神情凛然，盘膝坐在那里，他无法动弹，甚至心神也都在这不死长生功的融合下，慢慢的沉静下去，意识也都出现了模糊，如同体内的不死长生功化作了一个巨大的漩涡，要将他的一切都吸入进去。当脱茧而出的一刻，白小纯将真正的成为不死长生功的传承之人。他不是魁皇，可却胜似魁皇。
在这意识的模糊中，白小纯内心复杂，隐隐的看到似乎正在消散中的守灵人对着自己，或者也不是对着自己，露出了笑容。守灵人笑了，他的身体好似被一只看不到的大手正在快速抹去存在的一切痕迹。本尊，我完成了使命。守灵人喃喃低语，最后看了白小纯一眼，慢慢的向着白小纯一拜。他愧对白小纯，可却不愧对自己的心。他知道通天道人早晚有一天会明白真正离开的办法，一如现在的灭绝之战，这已经是让世界崩溃的征兆了。而他的使命是要在这片世界破碎前，出现一位修炼不死长生功到了天尊境界之人，最起码也要是准天尊。他无法阻止通天道人，他能做的只能是在世界崩溃时留下一个希望，塑造一个准天尊出来，不是为了对抗制衡通天道人，而是为了完成他存在的使命。所以他利用了一切能利用之人，这一拜没有了起身，守灵人那苍老的身躯成为了飞灰，消失在了白小纯的眼中。我还是恨你。许久，白小纯低声喃喃，意识不受控制的融入体内的不死长生宫中。第1018集，绝望的葵黄城。在这不死长生宫的融合中，外界的战争依旧还在进行，通天岛上的厮杀同样没有结束，似乎整个世界都沉浸在杀戮中，疯狂无比。这一场通天大陆与蛮荒的战争，时至今日虽只有数年，可论惨烈的程度，可以说是整个通天世界的历史上前所未有。即便是当年通天道人叛出葵黄朝发起的那场惊天之争，生生的让一个皇朝坍塌，最终在守灵人的帮助下逃入蛮荒之战，其惨烈的程度上也不如现在。也从来没有任何一次修士的战争能在这么短的时间内死亡的人数之多超出想象。蛮荒作为战场，大地已然被血色浸染，天地间都扩散着死亡的气息以及浓浓的血腥，似乎就连大风也都无法将其吹散。通天大陆的四脉所有宗门死亡已超过了50%之多，若非是有天尊的压制，如此惊人的死亡率必然已经让通天大陆的宗门修士士气崩溃了。天人一个个陨落，如今的通天大陆四脉内天人的数量生生的减少了1半之多，虽四脉的半神老祖至今为止还没有人死亡，可他们的伤势也都越发严重起来。而如此伤亡的通天大陆，在这场战争中还是站在了优势的一方，可以想象蛮荒的伤亡之惨重，已经是到了骇人听闻的程度。整个蛮荒几乎所有的土著部落都已经灭亡了，7成的天侯陨落，大半的天宫行神俱灭，4大天王的城池也都一一沦陷，崩溃在了战争中。而除了巨鬼王的势力保存还算完整外，其他3王的各自军团已经灭亡了80%左右。之所以巨鬼王与其他3王之间差距如此之大，白小纯的作用占据了主导。不仅仅因他阻止了通天东脉与巨鬼城的战争，还有他进入巨鬼城战场前击杀了3位天位的同时，也使得阵法崩溃。这一切是关键所在。而其他3王所在的城池与军团战争的失利，以及逃散时阵法的阻挡，才是他们被近乎灭绝的主要因素。此刻葵黄朝所在蛮荒的范围已经被占据了90%之多，剩下的唯有一座葵黄城。如今的葵黄城内凝聚了整个蛮荒最后的力量，一旦葵黄城被灭去，那么就代表这场战争结束，代表葵黄一脉彻底的灭绝。在葵黄城的四周，四脉宗门的修士已经从四方汇聚而来，将葵黄城团团包围的同时，绝大多数的通天修士，他们的心中疲惫也都无以复加。在这不断加剧的疲惫下，他们的神情大都已经麻木了。这些年，随着死亡的一天天上演，几乎每个人都失去了自己的朋友、亲人，可这一切伤亡都是明面上的被双方的修士所知晓的，而白浩的死亡却非众人能知。只是在白浩死亡的一刻，冥河干枯，其内所有的亡魂再也无法进入轮回，只能涌现在了天地间，使得如今的蛮荒冤魂随处可见。能想象，怕是很快的，冤魂的数量也将成为这片世界的另一场浩劫。而如此异象已经让蛮荒的魂修大都有了让他们心神颤抖的猜测：新任明皇陨落。这个猜测如同潮水一般，在每一个蛮荒魂修的心神内爆发，使得他们颤抖中本就绝望的心神陷入一片漆黑，如同大地坍塌，末世降临。即便是大天师等半神强者，也都一片愁云惨淡。如果说4大天王城池的沦陷，整个蛮荒近乎90%大军的灭亡，直至被通天大陆四脉包围了葵黄城，这是对整个葵黄朝而言一记轰在了命脉上的重拳。那么明皇的陨落，对于葵黄朝来说，就是第2记无法想象的狠狠锤在心神内的重拳。这2拳已经让本就摇摇欲坠的葵黄朝近乎崩溃。如果天尊能怀柔的接受投降，怕是大天师等人也都会忍不住在这绝望中心神动摇。可偏偏天尊不在乎人命，更不接受投降，他要的是整个蛮荒生机灭绝，寸草不生。在这早早就下达的道令意志下，通天四脉源头宗门的半神老祖沉默中、疲惫下，指挥如今葵黄城外的全部力量，向着葵黄城发起了最终的灭绝。决战拉开序幕，轰鸣之声
在这葵黄城外不断的爆发，葵黄城这件至宝的防护光幕也都不断的凝聚，阻挡来自四面八方的无穷神通术法。而巨鬼军团以及其他3位天王残存的大军，与葵黄城本身的护卫融合在了一起后，成为了葵黄城最后的力量。凄惨之音、自爆之声、怒吼的咆哮，在这战场上此起彼伏，无有停歇。狮葵大军也已全面出动，这曾经让蛮荒众人心惊的死亡军团，此刻在这场战争中似乎也微不足道了。苍穹上半神之间的决战一样疯狂，4大天王还有大天师5人，尽管伤势严重，可依旧惨烈中不顾一切的搏命死战。他们的对手除了通天四脉老祖外，还有来自通天岛的2位神位。11位半神在苍穹上的碰撞，似要将天地坍塌，将世界毁灭。葵黄站在皇宫顶端，遥望战场，面容惨淡，可目中还有一丝闪动着希望的神采。他在等守灵人的出现。他不知道白小纯也在葵黄城内，他只知道守灵人是葵黄朝最后的希望。不仅是葵黄在等，还有天空上的4大天王与大天师也都在等，甚至此刻战场上的几乎所有的蛮荒魂修都在期盼。如果说新任明皇白皓是葵黄朝乃至所有魂修心中的大帝，那么守灵人就是他们心中的苍天。只要有守灵人在，似乎一切都可以逆转。可就在葵黄朝所有的希望都放在守灵人身上时，忽然的，整个葵黄城猛地震动了一下。随着震动，四周的大地也都摇晃，一道道裂缝透出死亡之意，眨眼间就以葵黄城为中心蔓延开来，直至覆盖了整个蛮荒的所有大地，没有结束。这蔓延竟无视通天海，在这扩散中直接将整个通天世界全部都弥漫在内。一座座山峰似失去了支撑的力量，轰然坍塌；一条条山脉似失去了存在的意义，直接碎裂。还有一片片丛林，在这大地碎裂、死亡之意的扩散中，顷刻间就枯萎成为飞灰。似乎这一刻，整个世界的地面在这皲裂下虽没有爆开，可却透出了浓浓的死亡之意。不仅仅是地面，还有天空，无论是蛮荒的天，还是通天世界的天幕，都在这一刹那成为了没有丝毫生机的灰色，仿佛整个世界在这一瞬开始了死亡。无论是修士还是凡人，又或者是一切生灵，都在这一瞬间心神内升起了强烈的不安，似乎有个冥冥中的存在于这一刻永恒的从这世界中消失了。葵黄城的战场上，双方修士都神色惨变，纷纷停手后，相比于通天大陆修士的茫然，蛮荒魂修一个个身体摇晃，目中露出惊恐绝望。他们的感受更为强烈，一股无法控制的悲伤与恐惧化作怒浪，将他们的灵魂也都淹没。守灵人陨落，世界已死。站在皇宫中的葵黄身体猛地颤抖，他的眼中带着无法置信，更有到了极致的绝望，目中的一切神采瞬间暗灰，惨笑越来越大声。到了最后，他整个人似失去了所有的力气，踉跄的退后几步，喷出一大口鲜血。末代葵黄唯有与皇城同坟葵黄闭上了眼。苍穹上大天师以及4大天王此刻也都脑海一片空白，哪怕他们知道守灵人已经虚弱无比，可还是在这一刻因守灵人的死亡彻底震撼绝望。尤其是这片世界此刻随着守灵人的陨落，仿佛也在死去的一幕，更是让他们的神情越发的惨淡。通天大陆4脉源头的半神老祖尽管也都心神不宁，可还是彼此看了看后，都目中露出果断，毫不犹豫的趁着如今蛮荒的士气低落到了谷底后，继续这最后的灭葵之战，毕其功于一役。轰鸣中，杀戮如排山倒海般瞬间淹没葵黄城。葵黄城的防护骤然崩溃，城墙顿时坍塌。随着蛮荒众魂修的节节失魂败退，通天4脉的修士也许更多的是想要快些结束这场战争吧。竟于这极致的疲惫麻木中，杀意透支般的再次崛起。尤其是天空上的4脉半神以及那2位神位，更是如此。轰鸣巨响的扩散中，4大天王各自喷出鲜血，与大天师一起不断的退后。失去了希望，只剩下了绝望。面对一场已经注定无法对抗的战争，留给蛮荒众人的，除了意志的坍塌，就只剩下了歇斯底里的癫狂。可就在整个葵黄城将要倾覆的瞬间，忽然的一股让这正在快速死亡的天地也都又一次色变的波动，从这葵黄城的大地下方轰然爆发。下3城废墟内，盘膝坐在那里的白小纯，他的双眼在这一刹那蓦然睁开。第1019集，魁祖的气息。那是一双左眼为金、右目水晶的双目，那是一双没有了曾经纯真目光的双眼，那更是一双在睁开后让天地色变、让世界颤抖的同时，也蕴含了无尽恨意的眼睛。在白小纯睁开眼的刹那，整个下3城的废墟顿时掀起无法形容的风暴。这风暴直接就将整个下3城全部笼罩，扩散4方的同时，也直接升起，从葵黄城内骤然爆发。这波动之强，让这片世界内所有人都心神狂震。通天岛上，在与天尊的厮杀中，此刻伤势已经极为严重，似随时可以陨落。可还在坚持的血族，
感受到了从蛮荒传来的这股世界的波动后，他的笑声沙哑，扩散四方。通天老贼，你感受到了吗？天尊本就铁青的面色，此刻难看到了极致。他的呼吸急促，猛地抬头遥望蛮荒葵皇城的方向，口中似从牙缝内挤出了3个字：白小纯。葵皇城中，巨鬼王身体巨震，面色狂变，猛地低头，目中带着无法置信，似比之前察觉守灵人死亡还要震撼。不仅是他如此，灵灵王、九幽王以及斗圣王3人都是吸了口气，目中带着不可思议，齐齐看向大地。大天师同样这般，以他的定力，这一刻也都忍不住失声惊呼。这气息，天地轰鸣，随着波动的崛起，灰色的正在死亡的苍穹也都掀起了磅礴的漩涡，似乎整个世界在这即将死亡中，也都用最后的力气发出了生命中最后的欢呼。通天大陆4脉源头半神老祖以及那2个通天岛的神位，此刻神色大变，6人的心中在这一瞬竟有强烈到了极限的不安，控制不住的扩散开来，最终竟化作了恐惧。尤其是星空老祖，他的神色变化比所有人都强烈，他低头死死地看着大地，心神掀起覆天大浪，实在是这气息强悍的让体内修为都颤抖的同时，也让他感受到了熟悉。白纯在这众人都骇然的同时，皇宫内的葵皇也都猛地睁开眼，目中带着震撼。他的感受比其他人还要清晰，他首先感受到的是在这大地深处，此刻随着波动传来的4血脉同源的气息，甚至对方的血脉之强竟超越了自己，这在葵皇看来是不可能的事情，但偏偏就在他的眼前发生了。举世震动中，葵皇城大地深处那无尽的风暴内，盘膝打坐的白小纯在睁开双眼后，他没有立刻起身，而是缓缓地深深地吸了口气。这一口气吸来，他体内的不死长生功瞬间完成了最后的融合，在他的身体内融会贯通，如同修炼而来，在没有了丝毫隐患与滞色后，肉身半神巅峰，修为半神初期，结合在一起形成的气息，透着古老与沧桑形成的气势，让这整个世界似乎在他的面前也都心甘情愿地低头。那是一种仿佛成为了世界之主的感觉，那是一种似乎获得了整个世界认同的感受。一个念头就可让众生低头，一道目光就可让山河幻化。这种强悍，白小纯从来没体会过，可如今他的心中却没有喜悦，有的只是苦涩复杂中带着的沉重。如果换来这种强悍的代价，是要牺牲杜灵飞，牺牲白皓，牺牲这片世界无数的生命，白小纯绝不会选择。可守灵人已经帮他进行了抉择，对于暗中推动这一切却牺牲了所有成全自己的守灵人，白小纯有恩也有恨，交错在一起，心中复杂无尽。他感恩，感恩守灵人的救命，感恩守灵人给予的造化，可感恩不代表能无视白皓的死亡，忘记杜灵飞的哭泣。所以他也有恨，恨自己的无力，恨守灵人为了所谓的使命去推动了这一切的发生。可恨不代表他忘记了救命之恩，忘记了造化之恩，最终也只能是理不清了，只有深深的复杂与苦涩。但对于那亲手塑造了这一切的通天道人，白小纯的恨强烈无比，已然滔天。他感受到了这片天地随着守灵人的陨落，正在走入死亡，怕是用不了太久，世界就会枯萎。到了那个时候，这片世界内的一切众生都将与世界一起陪葬。他感受到了在那通天岛上此刻正在进行的绝世之战，也感受到了葵皇城内岌岌可危的局势。都死了，天尊，你为什么还活着？白小纯沉默半晌后，猛地抬头，声音轰然爆发，超越天雷，在这整个世界都轰然炸开。他身上的气势更是在这一瞬不断的崛起，在这惊天动地的爆发下，他的身体也缓缓地从盘膝中直接站了起来。随着站起，大地如同地龙翻滚，葵皇城内外的双方修士全部心神空白，骇然中已经不再彼此出手，而是呼吸制住，各自后退，似乎有一种来自本能的恐惧与敬畏在这一刹那控制不住的升起。无论什么修为，哪怕是半神，也都如此。大地的嗡嗡震动中，白小纯的身体向前一步走出，在他脚步落下的刹那，他的身影已经消失在了下3城内，出现时赫然在了葵皇城的半空中。他的出现立刻就让天空的漩涡发出了更为强烈的轰鸣巨响，让这整个世界在变成了灰色中似回光返照般绽放出了五彩光芒。这光芒以白小纯为中心，照耀八方。这五彩之光笼罩世界，战场上所有双方修士无不心神与脑海同时传出滔天的轰鸣声。他们气息粗重地看着天空上白小纯的身影，他们的修为在这一刻为之颤抖，他们的灵魂也都不稳，似在每一个人的灵魂深处都于这一瞬升起了在他们的血脉中代代传承下来的某种意志，那是对于一代葵皇的敬畏。皇宫内这一代的葵皇此刻颤抖中，他的双目内透出强烈的光芒，他的反应比其他人要强烈太多。此刻看着白小纯，他看到的不再是曾经的身影，而是仿佛看到了一代葵皇。葵祖那种来自血脉内的敬畏与狂热，让这一代的葵皇
竟直接升空而起，在半空中向着白小纯直接跪下。他虽在大天师的压制下成为了傀儡，可就算是大天师也都无法让他去跪拜。这片世界能有资格让他去跪拜的，之前唯有守灵人，而现在只有白小纯。奎斯道：“拜见魁祖。”随着魁皇的跪拜，一道道身影陆续升空，每一个都是魁皇血脉的子嗣，此刻全部狂热中齐齐拜见。那声声呼唤化作的音浪散开八方后，魁皇城内所有魂修、所有天侯、所有天宫此刻都遵循着来自灵魂深处的敬畏，纷纷向着白小纯跪拜下来。拜见魁祖，拜见魁祖！随着众人的狂热的嘶吼，巨鬼王等人还有通天大陆的6位半神都神情强烈变化。哪怕他们是半神强者，可如今还是在那灵魂中的战速面前，目中露出骇然。尤其是冥冥中烙印在灵魂深处的，似乎在这片世界诞生时，在所有生命出现时就留下的久远印记，仿佛在急促地告诉着他们，眼前的白小纯就是他们的皇。来自白小纯身上的血脉之力，让他们心中升起无限的敬畏，而来自白小纯身上的威压，更是让他们压力之大，前所未有。巨鬼王深吸口气，作为半神，他第一个向着白小纯深深一拜，拜见魁祖。随后是灵灵王、九幽王乃至斗圣王，最后是大天师，他的目中带着感慨，有着更深的敬畏，低头一拜。可相比于巨鬼王等人，通天大陆的6位老祖压力更大，他们的意志此刻颤抖无比。一方面是天尊给他们长久以来的威严，一反面则是灵魂深处传递出的敬畏，使得6人全身在这一瞬间就被汗水浸透。他们的挣扎没有持续太久，随着站在天空上的白小纯目光的扫来，他的目光落在6人身上，好似能穿透灵魂，顿时就在6人的心神中掀起了足以撼动他们命运的滔天大浪。轰鸣中，包括星空老祖在内的6人瞬间低头，向着白小纯恭敬一拜。随着他们的拜见，战场上所有的通天大陆的修士都循着灵魂中的印记，全部跪拜下来，声浪滔天，传遍整个蛮荒，拜见魁祖。目光所至，皆是敬拜。这种荣耀是曾经的白小纯梦寐以求之事，可如今当一切真正的出现在眼前时，此刻的白小纯却没有丝毫喜悦。他默默地看着向着自己跪拜的众人。许久之后，白小纯缓缓抬起头了，看向了通天岛的方向。在看去的刹那，他的目中瞬间就赤色一片，更有滔天的杀机与煞气蓦然爆发。他没有理会四周众人，身体一晃之下，好似踏着天地，形成了一道让半神也都颤抖的风暴，直奔通天岛的方向。轰鸣巨响也都压不住此刻前行中从白小纯口中传出的回荡所有人耳边的带着无尽仇恨与疯狂的嘶吼。天尊，为什么你还不死？第1020集一触即发，一路咆哮轰鸣，整个蛮荒的大地在那军烈下已经残破不堪。如今在这白小纯崛起的气势中，更是大范围的崩溃开来，大量的山峰坍塌，一处处平原凹陷。整个世界内，白小纯的气息惊天动地，让人一时忽略了此刻这片世界的天崩地裂。这气息之强，似乎超出了如今世界能承受的极限，使得天空的碎裂更为剧烈，一股末日之感浮现在这片世界内的众生心头。无数城池颤抖，无数宗门震动，天地万灵皆在内心深处感受到这末日的气息。此刻，无论是蛮荒还是通天大陆的修士，他们都清晰地感受到了天地在死亡，世界似乎在崩裂中，似乎用不了多久，就算是没有人去干预，这片世界也都会四分五裂，彻底崩溃。而这一切不是白小纯的缘故，准确地说，这是从守灵人死亡的那一瞬开始出现。在这众生骇然惊惶的同时，白小纯的速度更快，横渡整个蛮荒，向着通天岛不断的临近。而随着他的速度越发惊人，他的气势也同样不断的爆发，不断的崛起，似乎没有尽头，似乎他心中的恨与怒有多少，这气势就会爆发多大。远远看去，大地的崩溃持续，白小纯所过之处，一片片地面凹陷无尽，天空同样如此，如镜面一般咔咔碎裂。直至白小纯出现在了曾经的生命禁区的区域时，这已经消失了禁制之力的生命禁区更是颤抖，一道道巨大的裂缝不断的蔓延开来，天地的巨变，末日的气息，白小纯比谁都感受得清晰。可白小纯心中的怒火，心中的恨意，化作的煞气，难以消散半点，这一切都化作了对天尊的杀意，在他的心神内掀起疯狂。白小纯低吼，他双目赤红，他这一生从来没有如现在这样对一个人恨怒到了如此程度，他忘记了对死亡的害怕，似乎也忘记了对长生的执着，此刻浮现在脑海里的只有杜灵飞凄惨的泪水，白浩死亡前的叩首，这一幕幕成为了白小纯内心深处的两根利刺，穿透了他的身体，穿透了他的心脏，穿透了他的灵魂。他已癫狂。通天道人，仿佛从死亡中走出的白小纯，他的心声没有传承前生的快乐，传承的只有对天尊的杀意。他要杀人，他要杀天尊。
他忘不了杜灵飞被天尊操控下依旧不愿伤害自己的挣扎的目光，他忘不了弟子白浩凭着死亡救下自己的火焰。白小纯想哭，可这一刻他没有泪水，一切的愤怒，一切的恨意，已经让他整个人好似从烈火中走出的复仇之修。被杀意充斥了全身的白小纯，他虽疯狂，可理智还在。他知道天尊的强悍，也明白自己如今就算是不死长生，功大圆满，也只是有了与天尊生死一战的资格罢了。除非是修为突破，踏入真正的大成境界，否则的话，没有人能说自己有碾压天尊的战力。可是白小纯的杀意依旧没有减少丝毫，他有杀手锏，北脉世界之宝就是他的杀手锏，只不过动用这件法宝的代价，换了其他时候或许并非太大，可如今这片世界即将崩溃，一旦动用，必定让这世界山河瞬间就无尽崩溃。除了北脉世界之宝，我还有其他手段。白小纯神思电转，他的速度在这轰鸣中已离开了生命禁区，踏入到了通天大陆的范围内。不死卷有5大秘法，长生卷一样有5大神通道法，只不过与传统的功法不同，长生卷的功法是在大成时根据不同人的道念自行演变出来。白小纯的脑海里浮现出了长生卷大成后，在自己心神中与他的思绪融合下，被创造出的那组有毁天灭地之能的5大神通。每一个修炼长生卷的修士所演变出的神通都不一样，此刻浮现在白小纯心头的5大神通是融合了白小纯潜意识的道法。他相信配合自己的不死卷大成肉身之力，这长生卷的5大神通道法其威力之大，必定超越单独修炼任何一卷大成之人。我还有月亮花。白小纯目中露出凌厉之芒，身体破空前行中，他右手抬起，向着北脉蓦然一指，其神识更是轰隆隆的散开，覆盖北脉。花花！随着白小纯的呼唤，此刻的北脉在那一道道裂缝中，在那成片的丛林内，突然的一朵朵月亮花猛地怒放开来。紧接着，北脉大地颤抖中，所有的北脉月亮花在这一瞬全部化作了好似蒲公英般的花絮，竟齐齐的升空而起。放眼看去，那一朵朵月亮花怕是超过了1000万之多，铺天盖地，在飞出后彼此凝聚在一起，形成了一轮巨大的月亮，被一股从天而降的力量直接挪移，消失在了北脉苍穹。出现时赫然在了白小纯的身边。这些月亮花顿时散出喜悦之意，轰的一声扩散开来，竟将白小纯环绕在内。那从一朵朵月亮花上散出的亲切感，让白小纯此刻冰寒的心也都有了一丝温暖。花花，你愿意与我一起去战吗？白小纯深吸口气，传出了自己的意志。回答他的则是这无数的月亮花内爆发出的无畏战意。感受到了这股战意，白小纯笑了，可他的目中看向通天岛方向时却越发冰寒，没有半点迟疑，也不在乎什么暴露不暴露。白小纯在这前行中立刻取出了龟纹锅，在白小纯的示意下，这1000万月亮花镜瞬间融合在了一起，最终化作了一枚种子，直奔龟纹锅。为了让月亮花更强，白小纯已经有所决断，他要给月亮花炼灵加持。白小纯炼不出22色火，可以他如今的修为，凭着当初成功的经验以及他现在的身份，炼出21色已经不是困难。随着其右手抬起，向着虚无一抓，顿时散在这天地内的无尽冤魂大量的来临。渐渐的，在白小纯的手中，一团团从1色到20色的火焰迅速出现，被他依次甩到了龟纹锅上，持续不断的将月亮花炼灵到20次。最终在白小纯手中，一团散发出璀璨火光的21色火蓦然形成。在这21色火出现的一瞬，白小纯立刻就将此火按在了龟纹锅上，轰鸣之声顿时爆发。龟纹锅上的脉络璀璨无尽的同时，其内的月亮花身上也清晰的出现了炼灵的道纹，更有一股远远超出曾经的气息在月亮花身上瞬间爆发出来。轰隆隆，月亮花猛地膨胀，到了最后赫然化作了一只足有万丈大小的惊天动地的花朵，一股半神大圆满的气息更是从月亮花身上滔天而起。感受着从月亮花体内散出的喜悦与亲切，白小纯速度更快，让月亮花缩小后收入储物袋内，在那极致的速度中直接就到了通天海上。破空间四周虚无咔咔震荡，碎裂却不再复原，所过之处通天海竟瞬间冰封。放眼看去，这冰封无边无际，一切的一切都化作冰雕的同时，白小纯的气息也在这一路的爆发下攀升到了巅峰。通天岛已在目光之内。就在白小纯来临的刹那，通天岛的天空上，血族的身体已经在那自我的燃烧下释放了全部。此刻一拳轰出时，将苍穹打出一个巨大的漩涡后，身体也肉眼可见的急速消散。白小纯，你终于来了！我的使命已经完成，帮我照顾他。血族仰天大笑，他的使命就是拼了一切去牵制天尊，此刻已然做到。消散前，他最后的看了一眼北脉，他没有说出让白小纯照顾谁，可他相信白小纯懂。白小纯的确懂。看着消散中的血族，他凝重的点了点头，双眼赤色更浓，最终猛地看向站在天空上
此刻面色铁青的天尊，通天道人这4个字从白小纯口中传出，直接就化作了惊天之雷，在这八方炸开，天崩地裂，为之一顿。绝世之战一触即发。第1021集，扼手。通天道人心情看起来似极为恶劣，毕竟按照道理，血祖没资格阻挡他这么久，可对方万年生机的累积，还有守灵人给予血祖的手段，配合血祖疯狂中不惜死亡的燃烧，竟生生的拖住了他的脚步。白小纯，通天道人咬牙开口，看起来似充满了憋屈与愤怒。这怒火比之白小纯不少丝毫，毕竟他以太多次梦寐以求的事情，最终都在守灵人的算计下成为了镜花水月。但这一次隐隐有些不一样，天尊的目中在那怒火下也有惊芒。没想到你居然主动到来了，也省去了本尊去找你的麻烦，练了你一样可以化作不死长生丹。天尊舔着嘴唇，笑声中他双手抬起，顿时这天地轰鸣，一股强烈的世界意志蓦然间就凝聚在了他的身上，向着白小纯一步走去。随着脚步落下，他身上的世界意志如同天地的所有重量都汇聚而来，形成了排山倒海的威压，向着白小纯那里轰然降临。这世界意志，之前的邪祖根本就没法抵抗，哪怕血祖身为魁皇血脉，可比起天尊这世界之主，还是差了太多。也正是因世界意志的降临，使得血祖必须要去燃烧血脉，燃烧一切，换来更为强悍的血脉之力去支撑不死功，才可以勉强拖住通天道人的脚步。可眼下通天道人的世界意志，在白小纯面前根本就没有太大的作用，因为不死长生功大成后被尊称为魁祖的他，同样有世界意志加身，同样是这片天地的世界之主。白小纯目中赤红，看着天尊走来，他的脑海嗡的一声，强烈的杀意让他发狂，同样向前一步走出，顿时就有世界意志一样的加持在了他的身上，好似这整个世界在这一刻，在白小纯与天尊的面前被撕裂成了2份，彼此在这一刻都凝聚在身体内外。随着脚步的落下，他们明明双方之间还有100丈多的距离，可凝聚在他们身上的世界之力，却是在这一刹那，虽同源，可却蕴含了不同的意志，骤然间就轰击到了一起。轰轰轰，好似天与地的撞击，好似山与河的碰撞，巨响震耳欲聋，滔天回荡的同时，四周被冰封的通天海似也无法承受，直接的崩溃爆开。与此同时，那下方之前因白浩的火焰来临，从而近乎崩溃的通天岛，此刻也在这世界之力的波及下，再也无法承受，轰然中直接4分5裂，彻底坍塌。这象征着通天世界最高权力的圣地，在这一瞬淹没在了通天海中。随着崩溃，通天岛所在的地方直接就形成了一个巨大的漩涡，将四周的海水吞噬。有点意思。天尊仰天大笑，哪怕他经历了与血祖之战，可如今依旧是强悍无比。此刻向着白小纯再次一步走出，右手抬起时向着天空一指，四脉为骨，通天血肉。天尊的声音蕴含天威，带着浩瀚之力，如同言出法随。瞬间，通天大陆四脉出现重叠之影，如魂被抽出，直奔天尊而来。通天海水同时升天，与四脉之魂融合后，再次幻化出了当初的那只让白浩也都绝望，是血祖出手才将其略作阻挡的大手。这只大手之前天尊与血祖一战时也曾展开，最终将血祖逼得连连后退，不断的燃烧才能抵抗。可惜守灵人的死亡使得整个世界都陷入枯萎，让天尊这里的道法也都停顿了一下，以至于这只神通大手崩溃开来。但如今守灵人已完全陨落，这片世界的意志虽还是一分为二，可天尊的头顶没有了压制，他在操控这世界之力上远远比白小纯更加熟练。他岂能不明白，无论是杜林飞还是白浩，他们如今的状况，这一切的背后都有守灵人的推动，不管守灵人是为了什么，白小纯也都绝不能原谅。这种带着恨意的目光也从来没有在白小纯的身上出现过丝毫。他那始终乐天，始终快乐，甚至近乎单纯的赤子之心，似乎随着这恨意的目光的诞生，全部封尘在了记忆里，埋葬在了天地间。